是。你是安怎？你是看到鬼哦？啥物嘿，差不多呢。啊，那是你啦，啥物风甲你吹来啦？阮兜大派的啦。莫笑安尼够恐怖的吼，足恐怖的啦。我甲你讲，恁大派已经去我签开咯。啥物？你甲抢去倒位？我甲签去海口食番薯啊啦。那足恐怖啦！无啦，讲生笑的啦，咱大派吼无闲啦。哦，无用啊。叫我今仔来代班啦。哦是代班哦，毋是酒店迄个代班哦。了解了解，来台班就对啦。嘿啦。啊，好好好，安尼感谢啦。对对对，谢谢。啊，不过我第一届来啦，第一届来遮代班主持啦嘿，所以吼，我摕一寡行李来甲你孝敬。行礼哦，安尼哦，啊夜香爱拜无？夜香拜无？夜香啦，佮有看有鸡腿饭拢会使安尼。啊，但是我今仔穿两项吼，非常的特别。你甲看卖啊咧，你注意甲看卖啊，有啥物无共？哦，鸡梗，啊，这狮仔头，对，狮仔头。啊，这我知啦。这鸡梗内底嘛无鸡，狮仔头内底无狮嘛。嘿啊，啊你来遮你也无心嘛。嘿啊。你若知影我无心，你当做我是应菜。无啦，我今仔穿这两项吼，有特别的意思啦。什么意思？因为甲今仔的主题吼有关系啦。今仔什么主题？今仔吼一个主题就是吼，要去一个看山无山，看海无海，人无成人，鬼无成鬼的所在啊！哎呦，啊，请你来台班就拄啊好。是啊，你是人，我是鬼，人鬼殊途啊！对对对对。啊，今仔来宾嘛歹请咧。啊，真的。人唔是人，鬼唔是鬼啊。到底这个看山唔是山，海唔是海，到底是什么误会呢？安尼欢迎这个来宾来甲咱好好啊解开这个误会。有请。欢迎这个来宾，安尼阿喜啊！哎呦，来。嗨，你好啊！你出来拢安尼着？我用杯啊！你今仔请这袂歹，水哈。看山唔是山，看海唔是海。对，你看，什么意思？我看什么？安尼你就知啊。嘿，你大家看你，比如讲你的男朋友好啊啦。像我无男朋友你的啊男。朋友，大家看伊的男朋友感觉看起来吼好笑。哦。但是伊看伊的男朋友是感觉缘投，真正好看好看吼。啊，咱今仔日讲要来去倒位佚佗啊？要来去游湖。游湖，啊湖就是湖，哪有迄个看山唔是山，看湖唔是湖的。啊，听讲这个所在吼，讲好做湖啦，啊，但是哦，其实无湖呢。要去游湖无湖？嘿啊，我买钱包无钱，赶快啊！有钱包内底无钱。到底是要去对，我嘛唔知呢。所以吼，咱来欢迎咱今仔的康阔伴，当天来甲咱介绍哦，欢迎。大家好，我是冬天啊，今日要带大家斗阵来游湖，是讲这游湖是有啥物通好误会啊？去看 VC 啊！看到吼，在台北的竹仔湖，啊，佮有这种吼嘉义的本基湖，啊，恁敢有感觉倒位怪怪？我较会无看到半滴乌水。你看我即摆手头摕这啥？绣球花。所以咱头一个老师，我特别来欢迎咱台北竹仔湖的陈英如老师，欢迎。老师你好，老师你好。你好，这老师哦，种花30担啊，用花哦来去造景啊、布置啊，一支的啦，啊，佮唔若讲种花厉害尔，伊佮会带囡仔有无来去种迄稻仔有无？这一听就知影专业的。所以老师，这等下绣球花吼，等下互你来甲迄个各位观众朋友嘅主持人介绍。好，来，老师摕，请坐。啊，有一位
是咱嘉义本基湖洪英成老师，欢迎。老师好。老师你好，老师你好。老师，这个老师我拢叫伊船长啊。这船长吼，因兜4代拢伫这个本基湖无，来去种地啦、做地啦。老师哦，毋若讲做地厉害尔，导览一流的。我甲你讲，今仔这组刺激，我等袂赴啊！我等袂赴，因咧甲我分享啊，你敢毋知？老师请坐。溜高。等袂赴啊！啊，船长今仔日真正阮本基湖来。对，伫山顶来。啊，本基湖真正无湖。本基湖是一个山向拢山，嘿啊升一卡地形升一卡本基的所在，啊所以咱叫做本基湖。啊，伫民国70年的时，70年进前迄阵吼，咱蒋经国先生吼去遐的时，咱甲正名转来叫做粪起湖。哦，啊，无本来是本基啊湖，本基湖啊。啊，是讲伊遐无湖，啊边仔拢山，啊伊就叫本基啊就好啊，本基山对无？安尼个叫一个湖。较早山顶的所在，若立湖的所在叫做湖啊，啊所以3点水去湖啊，啊所以就叫做本基湖。哦，是安尼哦，立湖的所在叫湖啊啦。对。啊，恁厝的这个种地卖地安尼4代啊，啊才无用呢，哪有法度去做导览先生？无啊，最主要我是目前是咱担任咱中湖村的村长，因为伫遐担任村长的时，人起来甲地区泡地，甲阮买地的时，我就会带因来甲本基湖佚佗安尼。哦，买地送导览就对。对。啊，你今仔有炸地要来泡，阮啉无？今日都无，但是今日那你无意思啊。这条球的，老师我替你有名讲，对这就是后盖你去找伊啉啦，阮无咧炸现场的啦。啊，这边本基湖无湖，咱这边这个竹仔湖嘛无湖。无得啊，这个这个湖有竹啊嘛？有得啊，竹仔湖有湖无？有，有湖。嘿，有哦，就是这个盆地的地形哦，较早火山爆发了后，这形成一个堰塞湖，有这个隘口，水流掉了后吼，因为遮真侪竹啊，就是这个芰竹啊，伫这个盆地的周围吼，因为风吹的时阵，这块芰竹啊吼，安尼飘，敢若水安尼，所以叫做竹仔湖。哦，是安尼哦。所以有竹啊，无湖。有竹啊，无湖。本基湖有便当。足奇怪的，真两个所在足奇怪。嘿啊，那遐尔啊奇怪。真特别的。啊，拄则迄个当天讲你遐嘛有咧种稻啊，对。哦，因为日本时代的时阵吼，阮竹仔湖是台湾头一粒即个粳米，迄个正兴宫的所在，蓬莱米啦，全台湾第一粒。对，蓬莱米成功的伫咧恁迄个竹仔湖。对，因为总统府啦、建国中学啦，即个六张犁啦，淡水三支拢种袂开，尾也伫阮遐试种成功。在山顶。对，竟然有这个历史呢。这是1923年的代志。啊，即摆敢阁有？即摆阮成立一个高中俱乐部，你做这个副根，互这个社区内底2间学校吼，这些小朋友伫学种，做一个传承啦，这荣誉复兴。伊若种稻啊，搁这个历史种转来。对啊，无大家拢去啊，拢食馒头种，是啊，拢食馒头，真正是咧食火大。这个有白斩鸡。白斩鸡啊，对。山产啦，超工为你传的啦。是。啊，今仔日想要先来食山产，还是要来食迄个便当？我甲你讲，山产我较熟，山产你因为我就是山产你较熟，我读较熟，我就是读海学校。嗯。遮我较熟，无先来遮好啊，先来竹仔湖好无？较了解的所在，较近啦，较近啦，吼。好啦。对啦，先来去啊。先台北好啊，吼，先台北好，老师你先介绍，好。花卉海域，加这绣球花，哎呦喂，真正的花伫遮，
这是伊的包片。我冇看过花是生一条的呢。我送你一蕊花，啊，我送你一条花。这有够水的啊！啊，这是看水的尔吗？还是使倒出来做SPA？不，伊这吼主要就是咧啉菜罐的啦，灌的我第一个来前辈吼，前辈就爱请啉啦，我歹势啦。你就来食时客，你食。哎呦，有够好食啦！有够够，来，阿娘，拿起来时我跟大家讲，哎呀，哥哥你免煮起来啊！你哪里都来，你是咧？你先主持一下。先来这个学好不好？较了解的所在，较近啦，较近啦哈。好啦，对啦，先来去啊先台北好啊，吼，先台北好，老师你先介绍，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阿如，即马带大家来去德甲湖佚佗。好，来去，唔好先早去。8点才来，8点。德甲湖吼是伫台北的这个西北边吼，有3个盆地吼，就是顶湖、东湖甲下湖。下湖这就是以早正上济海域这个所在。这个所在真济餐厅真闹热安尼。这是火山的地形真特殊，嘿，一张。哎呦喂，这你看出来，这是真的假的啦？这是阮是火山口下认真负责任的福田人，这就是火山小油坑，这是较早火山爆发的一个所在，这个所在是顶湖，阮遐2项花大家同了解就是花花海芋。加这绣球花，古早讲碗公花、抛绣球。碗公，嘿，抛绣球。水你甲叫碗公呢？哎，这是一种地方俗名的称号。上面碗哥咧，碗公啦，绣球花迄个遮自然的这个动植物资源真丰富。这资源真丰富的部分这就等大家来遮佚佗的时阵，就当感受。后一张恁知影讲蚵仔花真正的花伫倒位无？你了解无？什么意思？花就是花啊，哪有真正花？外口迄个白白的，系啊，白白。对，我就是要听你这句。错。嘿，你这蚵仔花是天然新科的伊的特色就是花伫这个顶白白一点一点的，叫雌雄同株。真正的花伫遮，这是伊的包片。嘿，包什么片？不是包片，包起来。二片花二的意思啦，花二的意思。内底迄才是花。嘿嘿嘿，安尼。是安尼哦。对。我冇看过花是生一条的呢。对。我送你一蕊花，啊，我送你一条花。怪吧。来遮阁有趣味好耍的，会当挽花。冬天挽你迄个花条我大家示范一下。喜欢讲要安怎挽这蚵仔花？来。这个你斟酌看，咱的花更是圆的哦。伫这边的时阵是平的。咱要挽花的时阵就是手指头向下阮遐为了穿青蛙装，为了铺石板的路互你挽。你要挽花的时阵，花这种规抓拢花。恁手指我这个是加过啦，实际上是780公分。就长诶。手伸落去，叶仔背开，顺着这个指腹对着对着这个白所在，出落去，甜好按莫收出来，握紧，用手的力用出来扭起来，啵一下，有一个啵的声，有一个啵的声。你若讲迄个稳定性无好扭起来怎倒向行？尻川怎转去土沟内底？所以拢是用手的力。融为一体。姿势无介好看，但是挽起来真趣味。嘿，转去可以当插1礼拜10天。嘿，这个蚵仔花这个到4月底5月初开完了后，刷来接落去的就是这个绣球花。绣球花接落去开。迄个绣球花伊的花伫倒，恁知无？
迄个不是花啊吗？过来啊，恁种的花拢是花，这就是奇怪。特殊的所在。中无一支的呢，我哎，来猜你。这无一支啊，这无一支啊，嘿啦，这无一支，你摇一个，看你倒位。啊，伊的花就是迄叶啊，伫咧叶啊顶悬。你像边迄个刺绣。唔是，我甲你讲较紧啦啦，你这安那看无啦。来后一张，来看吼，这吼有颜色的这个吼，这是花萼吼，因为这要吸引昆虫吼来授粉，所有的植物吼要传宗接代就要授粉嘛，吼，对。啊就是这个颜色，这花萼这个吸引花来遮，爱花粉伫遮，哦，啊这花瓣，啊就是伊真正的花就伫遮，真正，花安尼遮细细细个啊，足细，哎，啊，你团那一张图，恁后我哪有可能看会出来？你我咧当作我千里眼顺路呢。小帮手的作用就是这样，看无对不？来，所以是对。真的花吗？这是真的。我去休息个，起码这个品种吼叫做没有尽头的夏天啦，无尽夏。哦，这阵才有的哦，啊无逐口才有啊。我来这有够细粒，我目睭拢花。老花。看实体我嘛看袂啥找要出来。找花啊，看到目睭拢花。咱是较少年啊，咱看有，真正足细蕊的，就是。嘿，就是你讲中遮这哦，对，这白白这哦，对，就是白白迄点。有看到啊？咱遮哦吼，有好看、好佚佗、有趣味的，啊，佮有好食的物件。来后一张。给吧。哦，这咱有这个 DIY 的体验，这就是这个浮游花。来，冬天咱嘛，这是食的会去干燥。这有够水的啦，你看，这个会当拍丁。花，这有够水的。浮游花，这内底油啊，矿物油，油，矿物油哦。对，啊，是真正的会去打扫的。有无？哦，够水的呢。永生花啦，这若家己去会使做这？会使，哦，可以。啊，这是看水的尔吗？还是使倒出来做SPA？无，伊这吼主要就是咧啉菜罐的啦，这通常拢是菜罐的。前日我第一届来前辈吼，前辈就爱先啉啦，我歹势啦。你就來，你食時客。我驚我這罐啊啉落吼，敢若主持一針爾啦。我就是驚你後時接過來啦。買了啉落，你就頭殼開花啊啦。啊，唔講，你安尼睇哦，已經足水啊，對無？係啊。佮有一個愈水的。啊，佮有。那有可能我來。這坑落不得了啊！哦，這種氣氛。哦，這暗時加足浪漫的呢。哇，老師講水無？甲我同款水吼。真正啊，我較水也是較水。唔免佮補充拜託我較水吼。人比花嬌啦。有一個面很就已經足頭痛，你冇得差不多嚟啦。好，老師拜託你。來，有一張。啊，佮有好食的，好食的，啊，你冬天慢者，請咱來賓品嘗一下。敢咪是饅頭咧？迄饅頭就唔是啦，饅頭無遐啦。饅頭啊？我今晚要請你食白斬雞，這雞吼是佇山頂吼，有跑步有運動的，哦，你食落去吼 ，QQ 軟軟，佮有大盤，佮有甜，哦，這雞我看你足結實的。有走過啊，有運動的。伊本來就有味啊。哦，你看這種就是有這啦，有重啦有這個重係有滋動這才是好食的啦，有這個重。啊，你來行的，你真好食。來，啊，個人講看下一張。愛有重就是內面愛有迄雞醬才會有重。雞油香足香的。真的。啊，春咧甲我包起來。哦，這我們當然好食咖喱啦。真的。讚吼。好食到咱你袂講話啊。有人食。我嘛要來食，看恁食到底下簌簌，看恁底下食到簌簌叫。這家己嘅哦。有專人你飼。啊，專人你甲叫人走運動場。叫快樂雞，還真正有認真足快樂的走來走去的雞。啊，你繼續。你講要食？啊，哥哥，你免主持啊，遐。目鏡啊，你就來，你是咧？你敢無領主持費？你先主持。我幫我姐。有夠好食啦！有夠食。來，哪食的時陣，我跟咱來講，咱主要講的吼，迄個志德啊，
一年有2回，春笋甲冬笋，就是拢那个3月4月，还是这个8月9月来顶下有够通好食这。迄个笋就好食诶，嘿，脆脆。啊，伊学名叫包拓始族啦。啊，咱一般拢讲糋丁啊。哦，是这样。啊，阮以前吼拄仔讲的种米的时阵吼，就是用这做秧苗盘，啊，甲种迄个高丽菜的时阵做菜芽，这足好用的，规丛拢挺好利用。竹编就对。嘿嘿嘿嘿。哎，我去食过迄竹笋。你看熟噶，慢点，我食过迄竹笋。不要熟熟人会的，安怎？感觉啥款？很慢的挂油。足油诶，搁足脆。阮是当时会使去办哈。哦，农历3月4月的时阵， 4月时阵。 3月4月，嘿，啊，当去办爱当去食。 8月9月，啊，办的当然是会使食，但是吼，要办吼，要有财神证哦。哎，在地人要有清财神证的才会当办。啊，我唔是凊彩人袂使办的，你办的就爱关哦。阮袂使家己办。伊若是家己种，你嘛袂用得办吗？哎，农民家己种会使，啊，你无可能去种嘛。哦。是。所以阮看到是，敢若会使看尔。啊，若要真正要食，去餐厅食，袂使家己办。若要办，爱去找你。对啊。哎，阮社区的人拢爱有有犄角啦，爱有犄角。对，爱有犄角。啊申请的对啊，爱申请，嘿，甲公寿庆。万孙证。恁大食啊！我以上吼，甲大家介绍讲，咱顶下湖好佚佗、好食、好耍的所在。啊，以上介绍结束。谢谢，感谢。继续感谢。即摆有肉吼，啊欠便当啊。你先帮伊收起来，会应该甲收起来先无？便当会使，会使来。那你吃，饭呢？好，配合。你吃，爱欢迎后一位的导览先生吼，本期哦，欢迎。这个时间，来，哇，好澎湃啊！团长冻蒜，伊这种口味的做法吼，特别嫩，特别油，哦，特别香啊！嘿，特别香。哎呦，日出嘛，吼，烟花嘛，对，咱的云海，吼，这算百万级的风景啊！团长，你等者吼，哎，哥哥，你真正食得足认真的呢。我咱听到边啊，拢听到一个配音员。你是有咧听无咧？超过100万了嘛，这亿万级的，这亿个呀，就是肖男。肖郎，拍你当小肖郎，小人啊！即摆有肉吼，啊欠便当啊。你先帮伊收起来，会应该甲收起来先无？便当会使，来。那你吃，饭呢？好，配合。你吃，爱欢迎后一位的导览先生吼，本期哦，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中和村的村长洪金生，我今日要来带恁来本基湖佚佗。哎，来去哦，对，船长来去。食便当，食便当。对，食便当。首先吼，我来甲大家讲一下吼，咱本基湖是伫咱阿里山这个所在，阿里山国家风景区的中心点，就是咱的本基湖这个车站。本基湖这个车站，咱大家来到本基湖的时吼。拢会来看，咱会来到咱的迄个车头遮，来看咱有2粒国宝级的火车头，蒸汽火车头，蒸汽的火车头。咱本基湖这个所在哦，海拔伫1405公尺，所以伊是一个高海拔的所在。咱每一天吼，每一天上届无，即届还阁有4班火车。早期吼。早期迄个时阵吼，一天哦，上届无20班火车，所以早期的无公路，敢若阿里山铁路时吼，密度是非常悬，大家拢靠这个交通来上山落山安尼，吼来过一张。这个时间，来，这个时间吼。
对，好。这个时间都你会盯着我。火车咧进站的时间吼，咱是咪请小帮手来？可以川丢冻蒜，川丢冻蒜，川丢冻蒜。哎，一人一哦，哎，更是讲一个日我讲哦本呢。，今日这个便当是产地，咱咧看的产地直送，我伫山顶直接透早做好的时直接送过来咱现场的哦。嘿，透早做好送过来现场的哦。真的你早咱便当先甲拍开，咱便当先甲拍开来看。哇，好大平台啊！哎呦喂啊！来，恁豆豆食，咱得讲一粒便当上好，上重要的是啥物？这是里头。鸡腿啊，排骨啊。唔是，咱一粒便当上吊的，就是这个饭。拢讲着。哦，这个饭吼，安尼食无目前咱这个便当吼，是用咱迄个牛奶香米来用的，嘿，咱家己的牛奶香米，因为咱自较早吼，这个便当都是拢用咱嘉南平原的迄个米来在做便当啊，做饭啊，嘿。来，恁豆豆食，啊，我来豆豆讲这个便当的故事。你讲较久的，无要紧，无要紧，你讲嘿。因为这个便当不哩啊大。我讲吼，较早铁路便当真正是用这鸭肉装的铁鸭肉装。嘿，较早是阿鲁米鸭肉，但是阿鲁米鸭肉即个袂使用，所以就改这种白铁鸭肉。嘿，哦，青草的。恁第一地食到这肉吼，这肉是有历史的啊。你讲这块排骨咯？嘿，对。足大只这地吼，这地的口味较早叫做软烧肉。能能烧软烧肉，伊这种口味的做法吼，你啊食起来伊特别软特别油吼，有无？你啊食看卖啊，特别软特别油，哦，特别香啊！嘿，特别香。哎呦，这个是咱迄个咱本地哦，这个姓林的家族吼，因阿公的时代是做迄个工头，咱厝茶的迄个工头，啊，所以因规家伙啊，就来遮住。啊，较早的便当是爱对山骹送去哩，所以对山骹送去，拢爱超4点钟，啊，所以就造成迄种臭酸的便当出来。对。吼，铁路管理单位这边就来委托这间来做安尼，啊，所以今仔日等铁路便当才有名，大家起来到山顶就是爱食着烧的便当，嘿，食着烧的便当，啊，这个烧的便当吼，除了这块肉以外吼，还阁有咱的。这青菜，咱这个季节吼，有两种青菜，就是高丽菜甲龙须菜。这龙须菜，吼，这个龙须菜吼，较早是无摕来咧食，较早龙须菜拢是要种来生香瓜啊。因为咱香瓜啊，这种物件伫本地哦是算一种绿金，较早有咧外销呢。嘿，啊尾啊，外销外国、外销香港啦、外销东南亚，拢有咧外销，啊所以。这摆咱会当食到这香瓜啊秋，这个叫做龙须菜，就是香瓜啊秋，嘿，恁甲食，迄足油的，足油的。我互因看一下迄香瓜啊，哦，好，这个，我讲，嘿，有先来山拔啦。我感觉这个香瓜啊，生啊真正介成拔啦。嘿，做成拔啦，做成拔啦。啊，伊的质地会足油的哦，嘿，咱会当做凉拌，会当炒，会当煮汤。嘿，这当直接开无？袂使，伊会，你使表演吼，看卖啊咧。无啦，我是讲你今仔头一个主持吼，啊无你去来。啊你配这个油啦，你油甲搅落安尼啊。刚刚你安尼吼，啊外国人讲安尼食呢，做生菜沙拉。我唔知恁遮心机拢遮重的。我感觉对你也无安尼尔呢，我也无呢。对你就袂好。啊，恁豆豆食吼，我来带恁来。搁说咱本地哦，其他足有历史文化的所在。好，我甲你讲，你这粒便当哦，大力甲我食甲手足酸啊，足重的。两个二头肌啊。无，因为这个便当的分量吼，是较早咱做茶的人，因为拢做初冬嘛，做茶的人吼，会得食的分量啦。差不多2-3公斤哦。嘿，哦，好食。啊，搁来就是咱来看吼，这个所在是咱本地哦做有历史的哦。除了火车头，咱有本地有一个老街，啊，这个所在叫做，阮即个叫做老街，就是比老街搁较早的所在。较早这个所在叫做一卡点啊，因为较早无铁路的时，大家
山顶人拢担担，来到遮休困，食饭，山产的交易啦，大家拢伫遮聚集的所在啦。所以这个所在你也看，较早嘛有中药房啦，嘛有杂货店，这个所在是伫3冬前咱阿管厝这边将伊搁重新搁甲拉皮过互咱大家看到加足精彩，加足好看，加足水安尼。是讲阮看到迄个杂货店、迄个柑仔店，即马敢真正搁有咧卖？即届是无咧卖即间柑仔店含即间，伊是甲做咖啡厅，互大家来会当点一杯啊咖啡坐遐享受到迄个古早迄个氛围啊。大正2年迄阵就有啊。大正2年是民国几年？哦，我若知我就袂坐你遮真的呢。来，过来下一张，你也看哦。咱的土地公庙，咱有一间较早叫做铁路的土地公庙。这是土地公庙。这个土地公庙有吧？这看起来就像迄人日本的迄神社。咱民国40、50年即阵咱迄个土地公，咱在地汉人就是服侍土地公。尾啊，伫民国70年的时因为迄阵有一段时间大家乐，大家拢来遮求明白，足兴的。你有钓无？哈，你有钓无？迄个时阵我咧读册。卖假。爸爸有钓，爸爸有钓。尾啊，迄个时代迄个大家乐做丰盛的时大家庄内阮遮时代就是想讲奇怪大家拢来遮求，大家拢足济，拢钓足济，搁甲土地公伯添香香，尾怎整理遮个时代去遐开会去甲改建。较早要拜拜，因为较早要拜拜拢爱徛伫地路面顶，因为所以尾咱会去甲改建的时咱请示咱土地公搁去甲挖一个90度，挖这个90度，你知影？为什么？要来顾这个砖头。对这个砖头入来，所以就着即届咱本期咱一年破100万人的游客啦，做迄摆了安尼好起来，真无简单。咱来看有一个足特别的所在这2丛树啊，就是较早就是这2丛，这较无翕到遐明显这2丛树啊有足特别的嘛，树将军，过门口的树将军，门神安尼对，那像门神安尼。这2丛，这较早土地公伯也伫遮。这个刷起你伫遮，伫庄内去。变较大间你看对。规个后壁拢是。这后壁这变较大间起来，因为迄阵人管得济啦。有来去较大来去拜拜哦。系啊，过来刷入去，我要带大家来看，咱阿里山一定有日出嘛，樱花嘛，枫叶嘛，过来就是咱的云海，咱本期这个所在拄好伫这个中继海拔的所在，中海拔的所在，所以每一年甲冬天的冬季的季节都是会来做，就是会来形成这个云海。这个云海不管是你来到本期还是阿里山沿线，只要空旷的所在，你就看会到，尤其是来到本期这个海拔，这算百万级的风景啊，出大景。船长，你等者哥哥，你真正食得足认真的呢。我咱听到我边仔拢听到一个配音咱。我才差不多20分钟啊！你看，嘛一款呢，拢无教育呢，无认真食哪会使？歹势，我食较细声。拄则咧看啥？云海。你是有咧听无？你有咧听无？有啦，有咧听对啊。8万级的风景嘛。有咧听云海。8万级的风景，咱过来看一项咱讲1万级的国宝啊啦。拄啊8万这样。你也看，我头拄还8万呢嘛，这1万级的，这是特别咱迄个林管处这边甲保护起来一个区域。咱台湾的树木木材啊，树木一烧嘛，2豆，3ヒノキ，ヒノキ。烧3ヒノキ。嘿，这
就是萧兰。笑萧兰，兰，小人，拍你当搞笑人，小人啊！你在那教人。咱请咱的小助理哈，甲小帮手甲这三地摕出来，你甲叶看卖对一地，对一地是萧兰，哎，你来叶看卖，这三个倒一个是小人，萧兰。你来摕看卖，你来摕看卖，你才知影。啊，摕才知。你来摕，你感受。摕看卖，鼻看卖，是弄去啊。哦，摕看卖，鼻你看卖。讲皮这足香的。这拢是咱这三地这是吼。弄去啊。来这个，倒一个。这拢是弄去嘛。对吧？就是安尼，这三地拢共款嘛。老师，这三你真无专业。地，这三地吼，拢是咱台湾的国宝一级木。这三个拢是小人。三地味拢共款无啦。共。你改边是拢共款。我想要皮这个，啊这个。来，三这地，地味拢共款，鸡腿的味。这地，这地，反正啊，我想讲哎，安尼味拢共款鸡腿。你个小金。你只要摕这地吼，就是咱的萧兰，伊的质地较硬，都是这哦。对，就是这。这地就是小人。嘿，啊，我今仔通告有这地就够啊。主要警卫。当咧，和观众朋友比较一下，伊讲这三地内底是这地，这地萧兰，伊讲因为伊的啥物上届18，嘿，伊在树仔咧大上慢，哦。啊上届18，哦，伊较啊伊定内底有油脂，伊是较定对吧？嘿有油脂你卡看卖，头一届来嘛，你看。啊边仔这地吼，就是咱的红块，红块，这地白，这地就台湾扁柏，台湾变薄啦。嘿，这三支茶拢是咱台湾的特有种。嗯，你若来到本基湖的所在，就是会看到这束树啊足悬的，拄好伫本基湖的正中央。所以你不管对倒一个方向行，拢会当来到这个树仔骹，享受伊的迄个亿万级的这个分多钟安尼啦。嘿，哎，老师啊，这是啥物人拢会当入去哦？啥物人拢会当入去，这是一个开放的空袂去间，偷吗但是这个树啊袂使去遐叮当啊，去遐叮当随你啊。哦，随便掠伊。哎，对啊，对对对。伊这安尼三搞安尼差不多几年啊？哦，这100多年啊，这个伫全台湾省保存了上完整的一个母树啊，这个萧兰母树的母树林。嘿，啊，这离迄个老街有近无？伫老街行落来，车有5分钟。咱最主要本基湖这个所在吼，有一条牛车路，有一条石坎仔路，啊面顶就老街，下边就老街，啊边啊搁一个环湖的步道，环湖的山林步道，啊所以你若来到这个所在，不管是安那，你就是来中集合，安尼就对啊。嘿，哇，好赞！对啊。哦，好食好食。你看，嘛是个规划好。我感觉这重点吼，就是爱去遐找老师啊，因为我感觉伊就了解的啊，在地就了解的。敢若警察无地好啉尔。哎啦，没啦，地啦，记得啊地步绝对甲恁传来。绝对有地啊！哎，对讲这两个所在吼无学啦，啊毋过我今日两位老师讲了，我才知影讲原来有遮尔啊好的风景啊，啊，佮有这种吼料理。是。啊，讲到料理，讲料理，咱已经食鸡肉啊，嘛食便当啊。哎，是青菜尔。精你头彩。拄你无看你头拄食，我拢无咧食。你莫较早讲。较早讲。我巴肚贵拢着。白虎啊，哎，咱佮有加分题，所以咱即马，来，咱即马来看下老师传什么款的料理做加分题。来行，去。来去。哇！你敢知影这面线是啥物款的物件做？米内底有特殊的物件。咱们是传那迄罐花油啊。无，干那你希望有？我是嫌无够，我甲第2句，咱这粒肉粽有一个足特别的所在，叫做啥物？蜘蛛爆蛋。哎呦，这有猪哦！哎呦，哎，加菜我袂加。太恐怖了吧！这真正刺激的啊！这两组真正歹选。有够歹选的啊！斗够久的，就歹选的啦！哎，来啦！1、2、3，哎呀！哇！咱今麦来看下老师传什么款的料理做加分题。来行，去。来去。哇！面线肉粽。哇！哎，面线。
哎，我问你，你敢知影这米线啊啦，是什么款的物件做的？米线都米粉做的啊。哎，喂，迄若这简单，我会问你，对吧？哪食哪想啊吼，你食看卖。红葱头啊，就安尼啊。无共款的哦。看嘛知。食看卖就知影伊是什么物件做的。特别的香味有啦，特别的香味。特别香味。麻油、烤地油，有啊，淡薄仔苦苦。米米内底有特殊的物件，米内我你底。讲的是米一种植物线来，嘿，我给你提示，咱们是团那迄罐花油啊，没有啦，没有啊，哦，会的哦。刚刚你希望有。伊讲是嫌无够，我甲递两支，我递两支。哎呦，我给你提示一下，一种真特殊的迄个保健植物，鸡角刺。哦，加角哦，嘿加角刺是诶，来一种看下，花吗？对对对对，真正伊迄是伊的叶啊，迄刺是伊的叶啊。对对对对对所以老师这规个米线拢是用迄做的。对，啊，那袂去擦掉啊？它打了后磨粉，磨粉，我是讲了，太恐怖啊嘛！我你爱哇，记有你记得啊！哪里大拢怪怪，所以叫啥物？鸡角刺，啊，哦，厉害呢！这是阮山顶吼低海拔所在吼野生的物件，阮利用这物件来做加工，啊，有的直接是规张摕去打果汁，安尼啉。哦，你真少看吼，那伊的颜色吼，跟咱普通的米线是无共，刚刚荞麦面，迄就是磨粉了，掺喺米粉内底，就去制作。哦，所以安尼乌一点一点安尼。对，哦，这是那个加算褐色啦，褐色，偏有味无吧？无，因为这款鸡植物，腿的味。有这款植物味无介重。好，啊面线食了来食肉粽，来，请用咱这粒肉粽有一个足特别的所在，特别吼。对迄个角的所在加一嘴啊。角的所在，哦，你这是小米粽啦。唔是小米你无同款这不是这小米，不是吗？这足特别的就是这批叶啊，啊？这批叶啊，这配合。吼，这批叶啊，这批叶啊吼，来恁先加一嘴，我来讲。哦，哎，我讲吼，对对。这批叶的学名叫做什么？蜘蛛爆蛋啊。什么帝都，帝都。哎呦，这个地都哦，帝都，哎呦咱像帝都卵安尼啦。伊开花的季节吼，开出来花，伊这叶啊吼，开出来花就是那迄个帝都怀孕抱一粒卵安尼。哦，足奇怪。迄形就是嘿，对。啊，那无相片。哦，有。啊，伊这已经开啊，啊伊还未开的时吼，是一粒那迄个帝都卵安地尼。都卵安尼。嘿。这个红绳来红甲呢啦。会呢。我咱老岁吼，哎呦喂啊！较早咱一般咱看到的拢总是迄个竹叶啊啦，吼，啊无就月桃叶啦，对，吼对吧？啊，咱山顶，尤其咱阿里山地区，因为这种叶啊拢是生伫迄个大树骹，也是大石头的面顶，啊，伊迄一几多一倍，一几多一倍安尼尔，嘿，无味。但是伊无甲杀过，就去遐包吼会苦苦，嘿。啊，无味用伊包粽是意义是啥？较早因为较早无遐山顶较无迄个无迄个啥物叶桃叶啊，啊这个叶啊吼，较早是互迄个啥物人咧？迄个原住民吼，咧做有一种叫做猎人包，你知影？嘿，做猎人包啊，阮汉人吼，就来摕来包肉粽。哦。嘿，啊包起来吼，你也看迄叶啊，你话特别。这肉粽看起来都规粒金丝丝安尼，足水啊，足水啊，油金丝对，丝啊，油。本身伊就作用于很闪亮。哦。迄啊，是讲你杀过吼，迄个粽叶芳敢有淡薄啊呢？是不是？有特别一个粽叶香，含一般的叶桃叶的香交竹仔叶的香无共款。嘿，来，好安尼吼，嘛有看到风景啦，啊嘛有食到即个好食面，即摆爱来投票着。投票啊！手机啊摕出来，两个拢有即个湖，但是拢无湖吼。这吃歹投。我得讲啊，这真正刺激的啦，这两
时候你要拍算。底下。啊袂，你莫看啦。啊，这安尼要选啥啊？这有够歹选的啊！啊，画吧。你选啥啊？真正是袂嘞啊！要安那？啊，我好啊。啊好啦，好啦，这个啦。哦，斗够久的，足歹选的啦，哎，来啦，两个蚵，但是拢无蚵的，到底是半只蚵，还是顶啊蚵子？两三，哎呀，哇，半只蚵，看来写北东啊。真正我赌酒，真正是半只蚵便当太大粒了。我到尾我是投便当。我真正唔捌去落影食遐尼饱的。你投便当，我嘛投便当，啊你投啥？我豆肉粽，你是会肉粽，我肉粽好食。是啊，当弟弟我。豆花啦。你老师说我是个谢笑。讲实在吼，这两位老水倒男吼，迄风景拢太水、太美，拢太想要去咧。到尾也是真正这便当赢。连工来哦，你嘛炸较大条。嘿啊，今仔日真正万分的感谢两位老师，谢谢。老师，有够精彩，有够好食，谢谢。啊，千万唔通过车哦！爱记得哦，新的一季开始，咱汉海导览先师有家己的官方来哦。是啊，还有短短第二台 YT 频道，大家咱随时接up节目的上新消息咯。欢迎大家做着咱导览先师来去佚佗啦！